我兄长们不在，你就想把夏姬占了是吧？有两件事我特别生气，这头一件，王妃大哥好心收留了你这个小人，然后这第二件就是。 面对着我燕人张飞一个人，你就以为自己能打得赢吗？砍！打！烂醉如泥。 比小卒还不如，你这家伙好大的口气！赵飞大人，殿下先避一避吧。胡说八道，我还能打呢！小人，吕布，你给我等着！哼，这么一来，下邳就是我的了。